台北市长柯文哲宣布要组台湾民众党，让高雄市长韩国瑜知道之后是急得不得了。除了想赶快跟郭台铭见面之外呢，他也断言柯文哲一定会用党主席的身份出来选总统。对此，柯文哲要韩国瑜不要猜测他的行为，因为柯文哲很难预测。只是两个人到底谁会先跟郭台铭来碰面呢？市府顾问蔡壁如跟对方幕僚又一直频繁的联系，但是柯文哲他说他也不敢保证，说真要见面也要看对方的意愿。至于前一天郭台铭的幕僚爆料郭柯有心结，柯文哲则是表示过去有心结也会忘掉。开玩笑说，我们那个叫仓促起义。阻挡消息被外泄，连党章都还没写完就被曝光。台北市长柯文哲的仓促起义，却让高雄市长韩国瑜急着想见郭台铭。到底两人谁会先跟郭董碰面呢？见面也是两个人的事，也不是我们想见大家，看人家要不要见我们。或许柯郭两人还有心结要先化解。在世界上当然会有各种心结，不过也还好。当做我们这种大风大浪的，你知道有什么小细节？也会忘掉啊。六姐，你们聊合作吗？你要担任秘书长吗？蔡壁如仰头大笑，看来台民党秘书长还没一撇，倒是韩国瑜先预测柯文哲会以党主席身份参选总统。不要猜测柯文哲的行为他可以预测吧再过一段时间你就发现他又预测错了。不过，比柯文哲更不可测的还有前总统陈水扁，两人才在新书发表会同台。柯文哲要阻挡，陈水扁却在脸书批评他是践踏台湾文化，更直言落跑市长不会只有一个。不会的，阿扁是很精明的政治家，你知道，那阿扁讲话都有他的应该这样叫 pace 步骤了。台民党拉不到深绿选票，在实力分裂危机，柯文哲有可能从中得利吗？林长佐跟我很好的，你们要晓得。他们自己整个时代力量政策摇摆不定，包括这个大绿小绿，到底他们要怎么做？所以我讲他公开讲那个鬼打墙，那个就是他的心声了。跟林长佐好归好，但对方也表明不会加入柯阵营。如今对柯文哲来说，创党要怎么让人耳目一新？加入亮眼人才才是目前努力重点。记者吴玉轩、李敏佳，3G 小组台北采访到。